我再最后说一遍，从五月份开始啊，家里面有车的朋友一定要注意了，这五件东西打死不能往车里面放，随便哪一件都有可能让你万劫不复。您不会是无缘无故刷到这条视频的，说不定这几样东西呢，您的车里面也有。大家好，我是一名从事汽车维修与保养的汽车修理工，从高中毕业啊，就一直在这个行业，这一干就是16年。每年夏天呢，我都能遇到车主啊，因为车里面放了这些东西而损失惨重。就算您正在忙，也要听我讲完。如果您觉得对您有帮助，麻烦点一个免费的大拇指和小爱心，并且分享给你家里面有车的家人和朋友们，让他们也避免受到伤害。第一个，打火机在车里面发生爆炸的案例啊，不在少数。一到夏天，室外的温度动辄就是30几度，有时候超过40度。如果车子停在太阳底下，只要半个小时时间，车内的温度呢就可以达到70度。在这么高的温度情况下，车里面的打火机啊非常容易发生爆炸。第二个，降温喷雾，这个东西确实能够给车里面降温，但是它喷出来的气体其实和打火机里面的气体啊是一样的，是极其易燃的，在车内的高温情况下非常容易发生爆炸。第三，眼镜。很多人在停车的时候呢，喜欢把眼镜啊放在中控台，遇到强光的时候，眼镜就会变成放大镜，尤其是老花镜啊，长时间的聚光照射很容易会造成火灾的情况。第四，充电宝。很多充电宝的质量啊，它是不过关的，特别是在温度高的时候啊，极其不稳定，爆炸也是分分钟的事情。第五，防晒喷雾和香水，这些主要成分呢就是酒精，不仅易挥发，而且还易燃，再加上车内的高温，特别容易发生爆炸，引发火灾。还有一个小东西，您车里面一定要放。我给很多客户的车做维修和保养的时候，都发现他们车上都没有这个东西，每一次我都会提醒他们一定要备上，关键时刻能救他们一命。那到底是什么东西呢？今天我就分享给屏幕面前的你们，大家一定要记住去准备一个，也可以把这个视频啊转发给你身边开车的家人或者是朋友，因为您的一次转发可能会救他们一命。这个小东西就是它，您可别小瞧它了啊，关键时刻能救命，道路千万条，安全第一条。一旦汽车落水或者是发生碰撞起火，大部分人第一反应啊基本上就是开门，然而沉到水中的车门和车窗因为强大的压强力根本没有办法打开，而发生碰撞后的车门啊也可能被锁死，给救援带来困难。如果不能迅速的把人救出来，就可能会因为溺水或者是起火而有生命危险。此时最佳的逃生办法呢，就是迅速的破窗。这一款精致的破窗神器啊，只需要对着车窗轻轻一按，车窗的玻璃就能瞬间击破，哪怕是小女生也能够轻松的破窗自救。破窗器的另一端呢，还藏着一把锋利的小刀，还可以快速的把安全带割断，争取更多的救援时间。上面呢还能放手机号码，平时放在车上当一个挪车号码牌，非常的实用又小巧。